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新浪娱乐讯22日，工作室晒出杨紫童年拍戏时的多张旧照，照片中的小猴子穿着不同年代的戏服，造型多变，可爱乖巧。